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一个男孩躺在地上，毫无知觉，一个尖嘴猴腮的男人踢了2脚，见他没有一点动静，笑了2声，转头从炉子上拎着一壶刚烧开的水走过来，对准男孩身子浇了下去，趁着皮开肉烂之际，取来一张完整的狗皮与骨肉贴合，两者合为一体的过程中，让人生不如死，几近崩溃。男孩终日高热，浑身疼痛瘙痒难忍，等男人将他牵出去时，他已变成了狗孩。来，走一走，看一看了，人间奇观，人头狗身喽。男人敲锣打鼓在热闹的大街上叫卖，等人群聚集来，他掀起一块黑布，黑布下是个狗笼，狗孩就蜷缩在里面。哎呦，真是，这是怪物吧？你瞧他头，还是人样，怎么身上胳膊腿都像狗一样啊？这是咋教的？造孽哦，这是个孩子吧？不知道用什么手段变成这样。男人听见这话，眼睛一瞪，冲说话的老者嚷道：他天生就长这样，你没见过别乱说，坏我生意。说完将笼子打开，牵着狗孩出来，得意洋洋秀道：爬2圈，让大家长长见识。见狗孩还没动，他扯了扯链子，又拿去一根鞭子狠狠抽去。小畜生，听不懂人话是吧？爬，我让你爬。狗娃缓缓动了起来，走动间浑身犹如刀割，一会血汗就打湿了毛发，整个人像从水里捞起来一样。男人一边扯着他在场内走动，一边介绍：这狗娃是我从偏远村子里发现，卖我的人说是人和狗杂交而来，这小畜生生下来就长这样，只会爬不会走。大家看得高兴，还请给2个赏钱，我给他买点肉骨头吃。多谢多谢。街上人越聚越多，不管狗娃的诞生是真是假，新奇总是有的，人们纷纷掏出钱来，还想看狗娃表演。男人一会功夫赚得盆满钵满，笑得咧开了后槽牙。狗娃有名字，他叫沈庆生，由母亲独自辛苦养大。庆生这个名字是母亲起的。沈父在庆生3岁时认识一富家小姐，当即抛妻弃子入赘去了，并且警告妻子，如果去找他并破坏了现在他所拥有的一切，那就小心孩子的命。母亲看他狰狞的脸，只觉当初瞎了眼，不敢赌丈夫那一丝丝良心，自己尽心将庆生抚养长大。庆生4岁那年，母亲去县里卖绣品，让庆生自己在家玩。庆生嘴上答应，望着一成不变的院子，终究是挡不住孩子好奇心性。等母亲走远，偷偷溜上了山。山里有野果，有野菜，还有小动物，可比家里有趣多了。庆生追着野兔走到一处从未到过的地方，前方隐隐传来打斗声，他悄悄走过去，隐在树后，只见一身红衣女子与另一位白衣女子正在激烈打斗，还会发出红色、白色的光，那是怎么神奇的存在？庆生看傻了眼。正当他看得入神时，突然一道红光朝他隐身处袭来，庆生躲闪不及，被正中眉心打个正着。啊！庆生一声惨叫，白衣女子瞬间移到他身边，打出一道白光。庆生顿时觉得疼痛缓解，随后白衣女子将他护在身后，又与红衣女子打斗起来。庆生躲在后边，刚刚才好转的身体又觉得仿佛在被烈火焚烧，忍不住呻吟出声，之后便昏倒在地。白衣女子打斗中关切地看向他，随后咬牙从怀中掏出一件铃铛样的东西。红衣女当即变了脸色，白衣女子轻念咒语，在红衣女欲逃走之际将其收入其中。白衣女白了脸色，身形晃了晃，咬牙坚持将庆生体内红光引导封印在体内，之后便消失不见。庆生躺在地上良久，
等醒来时已察觉不到疼痛，刚刚的事情仿佛没有发生过。见天色已晚，怕母亲担心，便慌忙回家。之后庆生再也不敢去那山上，那天的事情好像一场梦，存在他记忆深处。又过了半年，庆生觉得自己时常容易生气，变得易怒暴躁，有时母亲唠叨两句，他甚至升起打人的念头。等怒气散了，又觉得愧疚不已。他不知道自己怎么了，只是觉得身体有时不受自己控制。明明他不想这样，母亲担忧，可他也力不从心。自个身体越来越差，万一他走了，孩子怎么办？等到了冬天，母亲咳出了血，他知道自己时日无多，在没有第二个选择的情况下，狠心将庆生送到了他父亲那，悄悄离去。不送他会饿死，送了好歹有一线希望，生死将给天决定吧。那天，沈父二婚的妻子杜美玉难以置信望着枕边人，当初说他未婚且对自己一见钟情，如今却是个二婚还有个孩子。沈父踢了庆生几脚，急忙向妻子发誓，我心里只有你一个，这小兔崽子直接扔出去，免得让你心烦。杜美玉本怒气冲天，可看着庆生可怜兮兮的样，忍不住出声道，算了，别打了，给他换身暖和衣服，再给点吃的吧。等庆生换好衣服，吃着食物，冲他感激地笑眯了眼时，让无法生育的杜美玉融化了心。善良的美玉收养了庆生，像亲生儿子一样养育。沈父却对庆生非打即骂。美玉在时，沈父做戏对庆生极好，只要美玉不在，便如同畜生一样打骂。又过1年，美玉竟然奇迹般怀孕了。10月过后，生下儿子金生，但美玉对庆生的爱还是没少半分。庆生很喜欢这个弟弟，沈父在时他不敢逗弄，可只要他不在，庆生就依偎在美玉身旁，望着弟弟高兴地笑着。这时候他的心里很平静，很幸福。要是日子一直这样下去就好了。庆生这天给弟弟举高高，听着弟弟笑得咯咯声，他也忍不住笑起来，抛得更加卖力。好你个小畜生，我就知道你不安好心。沈父怒气冲冲走上来，一把将金生抢走，然后一脚踹过来。你是不是想摔死金生？养不熟的白眼狼，心真狠。庆生蜷着身子护住脑袋，无力地喊着，我没有，我没有。换来的仍是一脚脚踢踹。明明只是想逗弟弟玩，为什么要打我？我们都是你的孩子，为什么你从没有好好看过我，宠过我？我也喊你父亲，你忘了吗？心里的呐喊让庆生委屈、愤怒，那股子火突然挣脱开，他的大脑一片空白，只觉变得力大无比，将沈父摔倒在地。随后看着院中的石凳，想要举起砸去，背部传来一阵刺痛，让他回神。只见美玉举着一把剪刀刺进了他的肉里、骨头里，好疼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说完这句话后，庆生昏倒在地。美玉颤抖地抱起庆生，不敢相信自己竟然伤了他。此时沈父一瘸一拐地走到跟前，恶狠狠说道，我就说他是养不熟的白眼狼，刚刚想杀我，万一哪天发疯伤了咱们儿子怎么办？美玉辩解道，庆生是个善良孩子，他不会的。善良？沈父咬牙切齿，我身上的伤都是这个善良的狗崽子弄的。见美玉急着请大夫给庆生治伤，沈父冷哼一声，出门而去。走到一个街角时，一个尖嘴猴腮的男人扯着一个头大如瓜、身小如球的人正在卖艺，周围人啧啧称奇。沈父也挤了进去看热闹，他望着那人心思动了动，随后退到一旁等他表演结束。人群渐渐散去，男人收拾东西的档口，沈父走上前将他一顿夸赞，顺道说自己有个孩子想要送给他，随便怎么折腾，生死不问。男人半信半疑，天下哪有这么的父亲？沈父却信誓旦旦起誓，如有违誓言，天打雷劈。
不得好死，并说这孩子生来就是克他的，刚刚还想要了他的命，这样的孩子要不起，交给你调教，那是为了他好。男人笑了，他叫丁三，四处卖艺为生，偶尔碰见落单的孩子也会调教一二，命硬的活几天赚些钱，命薄的直接丢在野外喂了野狗。如今手上这货生了病，估摸也撑不了2天，正在愁下一个该怎么办，没想到还有主动送上门的，这可把他乐开了花。当即两人凑在一块商量接下来的事情。丁三随沈父回了家，丁三穿着一身道袍，对着庆生掐指一算，道出庆生生平，并说此子命中有一劫，如今已经开始应验，怕是命不久矣。美玉听了丁三批语，爱子心切，慌忙问道：道长可有解决办法？丁三做出一副悲天悯人模样，叹息道：我本不能左右他人命运，奈何此子与我有缘，这样罢，让他跟我进山修道，自然能逢凶化吉，长大成人。美玉不舍，沈父又在旁说道：让庆生随他去吧，如今他性格大变，做出伤人之举，肯定是快要应劫了，伤别人也就罢了，哪天真应劫丢了命，可就一切都晚了。美玉望着床上的庆生，虽然不舍，可为了他的安全，最终含泪答应。昏迷中，庆生被丁三带走，残忍地变为狗孩模样。丁三看着狗孩，满脸得意，这可谓是他最成功的作品。10几年间带着狗孩赚得不少钱，还收了一个小徒弟，起名叫阿叶。阿叶当初瘦瘦小小，流落在街头，丁三本想将它变成另一棵摇钱树，可给它洗净之后，丁三又改变了想法，将它健康养大，如今已出落得亭亭玉立，含苞待放。丁三自然没那么好心，自从阿叶长大后，他就时常偷看阿叶洗澡换衣，每当狗孩看见便会出声提醒，之后就会引来一顿痛打。丁三望着阿叶的眼神越来越火热，这一晚竟然直接闯入阿叶房中，想要霸王硬上弓。幸好阿叶早有准备，同狗孩一起将人打昏后逃了出去。两人没有其他本事，本是最痛恨的事，如今还是被拿出来赚钱填饱肚子。可阿叶不像丁三那样能震慑住围观的人群，钱没挣到多少，反而让狗孩被人们随意调笑，这条路只能作罢。最后阿叶决定自个去城里找活，他嘱咐狗孩藏好，不要轻易露面，怕他受到伤害。阿叶长得貌美，又是独自一人，进了城没多久便被2个混混盯上，打着幌子介绍工作，将人骗去了青楼。入了青楼，任凭你怎么挣扎，也如砧板上的鱼肉，任人宰割。阿叶骂过，逃过，挣扎过，却依然被绑上了高台，被一个满脸横肉的商人拍下。阿叶已做好自杀的打算，谁知商人没出现，却出现另一个儒雅温和的男人。原来商人将他拍下是为了巴结眼前富少杜金生。杜金生进了房间，瞬间明白一切，他轻声对阿叶说道：别怕，我放了你。阿叶只觉峰回路转，望着眼前男人面露感激，道了声谢，之后又回头看了一眼，将恩人记在心中，就赶紧去找狗娃。此时他怕是担心坏了，此后阿叶也不敢再去城里，只觉得那里处处是陷阱，可怕极了。除了恩人，想到那个儒雅温和的男人，阿叶不禁红了脸。他不光心肠好，长得也好。阿叶同狗娃在城外风餐露宿，吃不饱，睡不好，再加上过度劳累，没多久阿叶就生了病。狗娃看着阿叶烧得通红的脸，他戴上斗笠遮住自己的脸，急得抱起人就往城里医馆冲。在医馆门口，斗笠不小心被人撞掉，一时间惊呼声此起彼伏。看啊，狗人！天啊，这是什么怪物？狗娃忍受众人的指指点点，求大夫给阿叶治病，可他一没钱，二被人定为异类，大夫不愿意治，将人赶了出去。
正当绝望之际，一个男人焦急问道：阿叶，阿叶，你怎么了？这个男人正是杜金生，他正巧来帮母亲买药，看见眼前一幕，不由得上前问道。在杜金生的帮助下，大夫帮阿叶治了病，狗娃在一旁默默看着。从大夫口中，他知道眼前男人就是自己弟弟，看着他衣裳楚楚，出手大方，自己则如同丧家之犬，人不人鬼不鬼，不由得满心悲凉。杜金生提议，不如两人去杜家做事，别的不说，至少有遮风挡雨地方。狗娃不想去，可看着阿叶欣喜的模样，他终究妥协了。到了杜家，狗娃整日戴着斗笠，避免别人看见引发争端。阿叶则和杜金生感情一日胜过一日，看着阿叶同自己说起今生的模样，狗娃觉得他美极了。原来他有了心爱的人是那么幸福，可沈父怎么会允许儿子娶个这样低贱的女人为妻？在一次次刁难中，阿叶像枯萎的枝叶，狗娃看在眼里，痛在心里，终究忍不住解开了斗笠，质问他：当年你将我送给丁三，可有想起过我？我如今模样都是拜你所赐，看到这身狗皮了吗？那是开水浇透了皮肉，趁着皮开肉烂之时裹上去，我疼啊，疼得撕心裂肺。这时，我的父亲，你在做什么？你既然生了我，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皮可以换，为什么血不能换？我真想把这身血肉也都换了，不沾你一分一毫。阿叶从小与我相依为命，我现在只求他能幸福。如果你非要破坏这一切，那我只能与你同归于尽了。我的父亲。沈父看着他这副怪模样，吓得连连后退，大声叫着：怪物，怪物！杜美玉听着呼喊声闯了进来，她看着庆生，吓得捂住了嘴，可看着那双含泪的眼，莫名觉得熟悉，记忆深处画面闪现，颤抖问道：是庆生吗？庆生。庆生看着除了母亲外对他最好的人，满腹委屈。当初你为什么要将我交给丁三？杜美玉不可置信望着他，豆大泪珠滚落。庆生，天啊！说完上前想抚摸庆生，却又怕弄疼了他，轻轻空抚在毛发上。这些年你是怎么熬的啊？是母亲对不起你。说完恨恨望向沈父，你当年带来的那人，不是说带庆生去修道过了人生大劫吗？为什么庆生会变成这样？你骗我，虎毒尚不食子，你怎么这么狠毒？杜美玉这些年本已对沈父失望，如今更是心寒，直接将人赶出府去，不许带一分一厘，让他乞讨为生。之后更是亲自操办阿叶同金生的婚事，让两个有情人终成眷属。而狗娃在梦中梦见当初那个白衣仙女，她对自己说：抱歉，我来晚了，让你受了这么多苦。说完，仙女施法将狗娃体内红光逼出，又委给他一颗药丸道：此乃生机玉骨丹，它可帮你恢复成人，日后必定百毒不侵，苦尽甘来。醒来后，狗娃看着床上脱落的狗毛，新生的皮肉，掩面痛哭。再往后1年，狗娃遇见一家人，两人情投意合，情定终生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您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